新的起点，黑暗中泪水沾满了双眼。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。我看到爸爸妈妈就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间，不知道未来还会有什么风险。我想要紧紧抓住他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妈妈笑了，天亮了。他的双肩托起我重新的起点，黑暗中泪水沾满了双眼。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。我看到爸爸妈妈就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间，不知道未来还会有什么风险。我想要紧紧抓住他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妈妈笑了，天亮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这个臭送外卖的，什么东西啊？把我车都弄脏了。对不起，我这就给你擦干净。这能擦得干净吗？我要给你差评。哦，我求求你不要给我擦平，我这就给你擦干净。我这车可是很贵的，赔钱。可是我没有钱，我女儿手术还差2万块钱。没钱，没钱就把这碗面给我吃了。要么赔钱，要么吃面，你自己选。姑娘，不要吃。小丽，你今天做太过分了。张总，他弄脏我的车了。车脏的可以洗，面脏的能吃吗？你给我吃个看看。我看啊，是你心脏啊。来，姑娘，你没事，你先走。至于你，我们的合作全部终止。为什么呀，张总？你终止合作，我的工厂会倒闭的。要做事，先学做人。